的观众朋友，有话要说，我们今天出外景喽。现在嘉宇所在的地方是一个拥有无敌海景和无敌桥景，一个风景非常优美之处。这里呢是 Crissy Field， 在这里有来自台湾的剧组正在进行《双城故事》的拍摄。《双城故事》是由 Netflix 和台湾的制作公司首度进行合作的电视剧，对于台湾戏剧踏上国际舞台，可以说是迈出重要的一步。马上嘉宇就要专访到《双城故事》这部戏当中的主要男女演员了。亲爱的观众朋友，现在嘉宇就要访问到《双城故事》的第一对男女主角陈怡蓉和黄伯钧。怡蓉你好。 Hello， 旧金山湾区的观众朋友你们好，嘉宇你好，我是怡蓉。伯钧你好。 HelloKTSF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黄伯钧，高兴认识大家。像怡蓉的话呢，在本台的观众应该都对你不陌生，因为之前你的几部作品像《薰衣草》《光阴的故事》都有在我们电视台播放。我不知道，刚刚才听说。很开心。伯钧的话可以请你多介绍一下自己吗？对我们来讲是比较新的面孔。我是从德州出生，然后四年前搬到台湾，然后其实是这几年才开始拍戏。对，之前是做什么呢？之前做做餐厅类的东西。对， business， like restaurant business。 是，所以现在开始拍戏。对，在旧金山拍摄了两个多礼拜啊，在这里拍戏的感想有没有一些比较特别的可以跟我们分享？以前来的时候啊，会很喜欢旧金山，因为就是觉得阳光很好，很舒服这样。但是这一次来，不知道为什么刚好就遇到难得一见的连续下了一个礼拜的雨，然后每天都是湿湿冷冷、湿湿冷冷、湿湿冷冷的，所以到今天为止的以前的印象是对旧金山就觉得好冷好冷好冷，但今天的大太阳让我觉得啊，我回来旧金山的感觉了。多待几天。伯钧呢？对，其实这个也是，虽然我在德州长大，美国长大，但是这个是我是第一次来旧金山，然后我觉得吓到。对，但我其实觉得我自己来我都吓到，我觉得旧金山真是一个很舒服的一个地方。然后就跟怡蓉说的，就是刚开始的时候每天都下雨，但这几天也因为刚好要回去了，刚刚好就要太阳，就是天气非常好。对，那么在旧金山湾区拍戏，有没有一些印象最深刻的地方，或者是拍戏的时候有趣的事情？觉得都有了，因为你有来过吗？我来过啊。那我是我第一次，我就是我们去到很多比较特别的地方，Napa Valley、Golden Gate Bridge、Bay Bridge、Pier 38, 39，不知道，反正就是 39，yeah。 所以就是对我来说是一个完全一个新的一个 experience， 然后就非常开心，然后可以吃到很多好的东西。对。但是我们因为拍摄的地方跟平常，因为以前来是观光客，所以就去一些比较固定的景点。可是这次来因为拍摄的关系，去了很多以前不会到的地方，就觉得像 Napa Valley 有一个，我们去了一个酒庄拍，然后里面就是在一个葡萄园里面拍戏，然后就很漂亮很漂亮。还有包括在旧金山很多地方都有很美很美的一些小角落，但是平常在来玩的时候是不会去到那些地方的，所以就觉得哇很棒，看到很多很美的景色。然后我跟大家说一个秘密，就是虽然我们在美国，但是我们还是会想念就是台湾的菜。然后我前几天在一个火锅店看到怡蓉，去同样的地方。哎，你怎么在？我怎么在？我也是在一个火锅店看到他，不小心看到他。哎。那天结束之后，大家就觉得好像都有各自的行程，然后结果发现你在吃火锅啊！你不是说你要去健身吗？我的健身就是吃火锅，吃完再见。对。接着，如果我们介绍一下这部戏，还有你们各自的角色，好吗？好啊，就是双城故事就是讲旧金山美国这一块，然后讲台湾的两个不同的文化。然后其实对我来说，就是这个是一个怎么说，就是一个比较 special 的一个故事，因为我是从我的角度一个 ABC 比较不了解台湾的文化，就是我去台湾的时候，或是我们在拍台湾的部分，可以给就是台湾外的观众看到一个很完全不一样的一个文化。然后也有讲到就是 relationship 的部分，就是我们会有什么想法或是看法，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故事。你的角色是什么？我就是演 ABC， 我就是演 Ryan， 然后我是从旧金山来，然后有开餐厅，然后反正就有一些过程，就会看到两个不同的一些角度，
relationship 的角度，或是文化的角度，对。嗯，就是一个帅气主厨，就是吗 ？Yeah， maybe。嗯，怡蓉呢？讲讲这部戏和你的角色。这部戏就是写说两个女生，一个住在旧金山，一个住在台湾。旧金山那一位就是很想要，就是知道台湾怎么样，因为爸爸妈妈是台湾人。然后台湾的这一位呢，因为他的亲生妈妈在旧金山，所以他对旧金山很向往。然后在一个巧合之下，两个人互相交换了住处。然后交换住处之后，就是我来到了旧金山，然后我认识了他，然后发现就是他是一个我在旧金山认识的一个男生，跟我以往在台湾认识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包括说话的方式、做事的方式，然后就是在交往，就像他讲的，就是中间两个人很多不同的文化，但是在一起的过程中，慢慢的互相的了解、体谅，然后互相的就是越来越欣赏对方这样。嗯，那你的角色是？那我角色是一个中医师，然后在台湾是一个中医师嘛。然后就是会去对于这方面就很多研究，然后在台湾，因为里面就比较细部是他我的生母从小就是也是很向往旧金山，然后来到了旧金山之后就再也没有回家过了，所以我就一直很好奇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会让我妈妈不想回去，然后我就自己来到这里去来感受为什么他会不想回去。是。这部戏呢，之后会在 Netflix 的平台上面哦，可以在190个国家都可以看得到，感觉如何呢？因为之后会在190个国家播出嘛，就会很希望可以让大家可以更看得到台湾的一些文化，一些就是，其实台湾是一个很有人情味的地方，然后就是是吧？对啊，嗯，所以就是可能会希望大家嘿嘿嘿什么。就是因为我去台湾之前我也是完全不了解台湾，我完全不了解了解那边的人跟文化，而且我来之前也不会说中文，所以完全不会讲中文，完全不会，所以我觉得这一次有这个机会让全世界看到一个新的地方，让他多了解我们台湾这边的文化，对，对，非常好。那跟我们聊聊接下来的工作规划哦。之后呢，因为这档戏拍了大概4-5个月了，我可能也是要再休息个4-5个月吧，再回来玩一下。对啊，再回来玩一下，嗯。接下来还是会拍一些戏，但是我这次因为刚好回美国，我会先回去德州看我家人。对。好，谢谢，希望你们工作顺利，也希望这部戏呢得到大家的喜爱，谢谢。接下来我们要访问到这部戏的另外一对男女主角温升豪和曾佩瑜，两位好。Hello KDSF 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温升豪。另外一位是曾佩瑜。KDSF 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曾佩瑜。温升豪呢，这边的观众朋友也比较熟悉一些，因为之前你的作品像《拜权女王》《心理人妻》都有在本台播出。我知道在北美地区有人看过《心理人妻》或《拜权女王》之类的。哦，都有，都有。之前是学长。对，所以还蛮开心的这一趟来，然后享受阳光，享受好的气候。那么佩瑜呢，对我们这边来讲可能是个新面孔，可以介绍一下自己吗？大家好，我是曾佩瑜，我在《双城故事》里面饰演 Joe， 就是一个从小在湾区出生长大的，来自台湾家庭的台裔美国人，这样子。这跟你自己的背景，当然不一样，因为我是从小在台湾出生长大的。所以就是这一次还蛮挑战的，是因为在湾区长大的台湾人从小其实就是讲台语嘛，那因为我又是有一个就是这样子的身份的话，其实我是要讲就是 native level 的 English。 然后你是一个 ABC。 对，我是一个 ABC， 但是我现实生活中不是，我是个台妹。然后就是还要再讲中文，对对对对，所以就是对我来说就是挑战比较大的是这个。所以要用 ABC 的腔调来讲中文。Yes。 你有特地的学习吗？就是有稍稍揣摩了一下啦，对。可以稍微讲一下吗？哎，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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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这个只要不是在演戏的时候我都讲不出来，就只有在拍戏的时候我才讲得出来，所以请大家到时候听说是暑假的时候就是密切注意 Netflix 双城故事，对。为我们讲一下这部戏还有两位在剧中的角色好吗？
好，就是虽然说呢，我的角色是在湾区出生长大，可是其实我在这里的戏非常的少，对，因为我大部分的故事都会发生在台北，所以我的大部分的戏份都是在台北拍摄的。那这次来到旧金山是要拍摄一些，因为毕竟我还是就是这边的人嘛，所以还是要拍摄一些我跟这个地区的一些地缘关系这样。我在里面饰演叫邓天明，邓天明就是在台湾土生土长一个旧社区的小孩。那这个小孩大概在2008年金融海啸之前，他曾经是个金融的金童，他可能在华尔街工作过，他赚很多钱。但是2008年金融海啸之后，他就一蹶不振。那他在这个沉潜的10年过程当中，认识了，在一个契机之下认识了这个从旧金山回来的女孩，那带给他人生一个新的阳光，一个光明面，让他重新在这个所谓美式作风、开放作风、迎向未来的这个作风之下，让这个天明重新站起来，然后再找回他过去的光荣的这样的一则故事。嗯，我觉得最大的不同是，人到了一个异地之后，他整个心胸还有耳朵、眼睛、鼻子全部都打开，因为太新鲜了，你的随时随地，你的细胞、你的灵魂都在接收新的资讯，所以我觉得来这里的时候，不管是表演还是私底下，总会让人有一种耳目一新的感觉。我蛮喜欢这样的感觉，也期待这样的东西能够在荧幕上观众都可以很清晰的看见。嗯，当然就是因为整个环境 landscape 都非常不一样，整个城市的感觉，然后再加上其实我们现在有一半就是会觉得，虽然说我们是来工作的，但是有一部分还是会觉得是来，就是一点点还是会觉得是来度假，因为至少白天忙完之后晚上还可以去享受很多夜生活，去餐厅啊，去 bar 啊，我觉得就是旧金山夜生活真的太好玩了。在旧金山湾区拍摄的时候，有没有跟台湾拍戏不太一样的感受，或是一些比较有趣的、令你印象深刻的事情，和我们分享一下好吗？我觉得其实，反正我们都来到旧金山，我们就讲旧金山。我觉得是天气，就是非常的瞬息万变。早上可能就下了一场非常大雨，然后风刮乱七八糟，然后冷了半死。然后大概一个小时之后太阳出来，然后又觉得很热，就是这个天气就是有点蛮不稳定的，有点像女人。我觉得这里的天气应该是难以捉摸。It's a she， 对，真好的。我是很开心，我的一个好朋友，然后十几年的朋友，他几年前在台湾待了4-5年，然后4-5年来，我几乎每个 weekend 都会陪他一起在台湾各地走走。然后他大概4年前回到旧金山，因为他在旧金山30年，然后他这几天几乎每天陪着我，现在人也在后面，他就每天陪着我。我一个好朋友从 LA 飞上来找我 ，OK。然后他带我去所有旧金山该看的景点，我在这几天几乎都去了。然后享受美食，享受当地人的生活，他都带我做到，我就蛮开心的啊。我觉得剧组对你很好哎、欸哦，因为我们来到这边之后，就几乎每个人每天都要拍，就只有他戏份真的超少。而且我很 lucky， 是我来了之后风光明媚，你根本就来2天就好了。我来度假了，对。这部戏呢，因为跟 Netflix 合作之后，会在190个国家的平台上播放，对于这一点感受如何呢？很开心，就是台湾的作品可以在全球190个国家翻成30种语言，对演员来说，对台湾戏剧来说，都是一个莫大的光荣。对，然后我们会秉持这样的心情，希望继续能够把好的表现带给所有的观众朋友。也会希望就是更多国外的朋友透过这一部戏，然后更认识了解台湾。最后两位可以聊聊各自在工作上面的一些期许和计划吗？我这个戏拍完之后，中间拍一个台湾的戏剧，然后5月底到 LA 工作大概2个多月。那我第一次来西岸，我上回是去东岸。那我5月底、6月在 LA 的过程，我一定会抽空再回来旧金山。哇，太好了。之后我没有什么规划，反正就是对啊，有走向好莱坞，这野心太大，就是反正把握好每个机会嘛，对啊，好好的演出，然后希望就是我们演出的作品都能够就是更推向国际，然后把台湾带到就是更多不同的地方。
非常好，谢谢你们，谢谢，谢谢，希望你们双城故事非常的成功，谢谢。欢迎观众朋友继续回到我们的有话要说节目现场。刚刚访问过了台湾的明星之后，现在我们要访问到湾区两位名人，要为您介绍一场即将在湾区发生的音乐盛事。赶快介绍我们现场的两位来宾啊，首先是美心姐，你好。各位观众好，主持人好，叫我佳瑜就好了。佳瑜好。刚才很荣幸啊，知道美心姐说这是她结婚之后第二次涂口红。今天很娇媚哦。好，接下来要访问的是这个湾区的知名音乐老师啊，也是合唱团的指挥王玉莲老师，你好。哎，佳瑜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刚才没有讲美心姐的 title 哦，因为我想说大家都认识美心姐，就是北加州台湾会馆的总干事以及这个董事，其实也是发起人之一哦。嗯，台湾会馆创始人哦，创始人之一。台湾会馆在湾区的历史其实也蛮久了，第几年了？进入第16年，十六年哦，嗯、哇，比佳瑜做电视节目的历史还久。然后常常有很多非常棒的服务，很多这个台湾乡亲都很爱去台湾会馆，因为会找到很有归属感的感觉。对，这就是我们的 purpose，嗯、就我们的目的，希望有每个人都有回家的感觉，温馨，充满了爱。嗯，那么这一次呢，其实好像每年你们都会有一场音乐会，对不对？至少吧，至少一次。因为美心姐的关系哦。美心姐是这个师大毕业，音乐系毕业，对对对、嗯、然后今年呢，也就是即将在8月4号会举办的一场这个由北加州台湾会馆主办的音乐会，叫做乐见台湾。这是跟台湾的这个国立交响乐团，对，邀请他们来湾区表演，对不对？对，嗯，跟我们讲讲这个音乐会的这个背后故事啊。那时间不够，时间不够，三天三夜。就很荣幸我们已经办音乐办出名了，所以台湾国立台湾交响乐团他们成立是73年了，是台湾第一个交响乐团。是那他们没有来过美国，这是他们第一次来。怎么可能？70几年没来过美国？对，他们到亚洲、日本啊其他地方有去，就是没有来过美国。哇，好可惜。嗯，不容易啊，随便办个音乐会，真的。那个人力物力不容易，不容易呀！自己这一次办了，亲身办了才知道为什么73年没人做，是不是？主要是他们的标题让我非办不可，就是他们要纪念我们台湾的，我觉得是台湾最有代表性的作曲家，萧泰然80岁纪念音乐会。嗯哼，我觉得。这个意义非凡，是，因为萧老师，我以前都叫他叫萧教授，萧教授，他已经教过您，他没有教过我，可是我来美国今年40年了，他早期在美国的一些歌谣都是我帮他唱世界首唱的，哦，所以有哦，您帮他唱，对，唱了很多他《出寡郎》《游子回乡》《忆父亲》。阿布为桃盟熊树叶灰都是我帮他唱的。现在可以唱几句吗？现在是只能在洗澡间唱了。不过呢，这一次纪念音乐会当中哦，其实也有很多这个人声的部分，对不对？这就是为什么也请到王玉莲老师，对吗？对，因为萧老师，我说假如问你说现在你想得到的音乐家的名字有谁，嗯，我们想到的大概是贝多芬、莫扎特、巴哈之类的、Chopin，嗯，可是台湾呢？嗯，萧泰然啊，会浮上我的脑海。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办这场音乐会？我觉得他是台湾作曲家中，最具有代表性的人物之一。台湾的各种奖项，国家的艺术奖、行政院的文化奖。得遍了所有的奖章，他都有拿到的，有传统音乐的贡献奖，他都有。因为他的一生，我想我们自己上网去看就会看到，真的是让我不得不佩服的一位音乐家。他让台湾的音乐能够推向国际舞台的，他非常重要的推手。对对，他有3大协奏曲。小提琴协奏曲、钢琴协奏曲，这一次要演出的就是钢琴协奏曲，而且那个
钢琴家也是世界一流，都是台湾的音乐家、哦、年轻一代的老师，对对 对, 对，完全对他其实也蛮熟悉的、哦、对，还有他的一首交响诗、1947 Overture 是23年前1995年我帮他做世界首演的，隔了23年的今天大合唱，里面这首交响诗的最后大合唱就是请我们王老师来指导的、嗯、我们大概有200人的大合唱，哇、绝对让大台上台下哭成一团感动的哭成一团这是目标是不是要让大家哭成一团为什么想到跟王老师合作呢？王老师是因为要组织这个大合唱，我就请打电话回台湾去取经，找我师大的学长，现在是师大的教授、嗯、我就打电话给郑仁龙老师，管高我一届，我说我要大合唱，我要一个很棒的合唱老师，而且因为这集合来的不一定是音乐人、嗯、是各个社会人士、哦、一定要能够罩得住大家的，是他就跟我讲，王老师我半夜就是台湾的白天嘛，就直接打给王老师了。你是半夜接到电话的？对，我半夜起来，就看一下我的手机，郑老师写说，请有急事，速刻与我联络，把我吓死了，有没有发生什么事情？嗯、然后就立马打电话回去，立马打电话去，然后就跟美心姐联络上了。然后美心姐，我听她的声音，她已经累到好几天没好好睡觉，因为找不到指挥。嗯，这个我心软一下就答应了，还不管我有没有空、嗯、先答应她再说，让她有一个好好梦、嗯、好睡这样子。那弯曲会怎么样来参与这场音乐会呢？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等会我继续跟您聊。哇，这背后的故事实在太好听了。不过最重要的呢，是要把音乐会的讯息告诉我们观众朋友。乐见台湾这场也是萧泰然老师的纪念音乐会啊，是在8月4号举行，所以这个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上网啊，或直接打电话查询一下。那么刚刚讲到王老师半夜回电话之后，立马答应了。对，因为我看到美心姐很辛苦很卖力，所以我就被她感动了。那我就接下这个重任了。众人就开始要找人、嗯、因为目标我们是150人到200人，因为你交响乐团有100多人，所以在声音上面跟乐团上面我们声音一定要取得一个 balance、嗯、所以呢我们就不断的到处找人，从湾区的所有的合唱团去动员，还有尤其美心姐的人脉很丰富，然后我们就到处找人、嗯、然后您自己就是3个合唱团的团长吧？对，我因为在湾区音乐界我大概认识的人也蛮挺多的啊，大家都热爱唱歌，所以动员了很多。那么我们现在 so far 大概有150人啊，大概到170几个人。对、嗯、那么我们这次会演唱3首歌，然后因为当我接下这个重任的时候，我就开始读萧泰然先生的他的作曲，他的作曲方式，这个取向在哪里，风格在哪里、嗯、刚刚在外面我要看你一直在看琴谱，哎，对，我在背谱，我所有时间都在背谱那个萧老师的他的作曲呢，他的音乐性非常的感动我啊，非常的，姑且不论他的歌词是什么，在音乐的线条上面非常打动我、啊、而且他音乐很优美，非常的优美、嗯、就是因为他太优美了，所以不得不唱、哎、不得不唱然后所以我在带100多个人指挥的时候，大家都兴致很高昂啊、嗯，所以就也感染了我，就互相之间的感染、啊、尤其第三首我们的曲子叫做点心单，那更是大家的最爱，就他就描述了所有台湾的小吃在哪里，台湾的小吃在哪里，台北新竹到处，高雄屏东，就把它汇成一首曲子，大家唱得开心的不得了、哦、就好像回到故乡一样、啊、所以除了它的旋律，再来我就说它的词啊，它词也写得非常的感人啊，很感人，所以这个我想我接下这个重任啊，谢谢美心姐给我这个机会、嗯、但我是告诉所有的团员，这是可能是你一生唯有一次跟这么大的交响乐团一起演唱、嗯、在自己的同台表演呀，同台表演是多么的不容易，让自己生命留下不同的乐章、嗯、对，好棒哦、嗯、呀，所以完全有这么多将近200人哦会参与、嗯、而且又有这个来自台湾的100多人的交响乐团、啊、对，哇，这个场面实在是太盛大了，绝对，嗯，
我们还剩下大概一分钟左右，美心姐还有什么想要跟我们观众朋友讲音乐会的特色？这个音乐会有一个最大特色，全部的都是第一，有六大第一。刚刚提到国立台湾交响乐团73年最第一次来，第一次来。第二，指挥也是国际知名，得到国际指挥的比赛的冠军，而且在美国的那个 Chicago 的交响乐团做音乐总监，我们要快点了。然后第三pianist 的，我说他是柴可夫斯基世界钢琴最棒的男的比赛的得奖者，然后演唱家、歌剧演唱家也是全国际首奖的，都是首奖的。第五200个大合唱是集合海外台湾人的之光，然后音乐厅也是San Jose的地标，最棒的是2600人的音乐厅，一定要来哦！谢谢观众收看。